位中年男性因为牙齿痛，至其他院所评估主生的智齿。那因为这个牙齿啊跟神经比较接近，所以院所转介到医学中心来拔除这个主生的智齿。传统上在处理这种主生智齿的话，跟神经比较接近，会有神经受损的风险及术后比较明显疼痛的一个状况，所以提供了不同的一个方式，就是供患者做选择。我们这边使用的方式是主生齿牵引手术，那相对的好处是神经比较不会受损，术后疼痛比较低，手术过程比较舒适，而且手术的过程比较短。另外的话，它可以因为矫正的关系牵引造成骨头的一个深层，最后的话就是也比较不会有在处理牙根时造成的一些并发症。过程非常单纯，只要在牙齿上面装上牵引的装置，然后经过矫正线材的一个牵引之后，牙根就会被拖往邻牙前方，并且造成骨头的一个深层。这是术前的一个状况，牙根跟神经非常接近，术后可以看到牙根已经明显远离神经，而且骨头已经生成。从 3D 的一个影像的话，也可以看到牙根从术前到术后已经远离神经，整个移动的一个状况呢，将近了6mm，中间也有明显的骨头生成。手术的一个装置啊，非常的舒适，所以患者都没有不适感，牙根在挑除的过程也非常的轻松。建议各位民众还是要将水平主生智齿做移除。水平主生智齿会造成旁边的牙齿蛀牙，以及牙冠周围炎，甚至囊肿以及肿瘤的一个状况。欢迎大家来张基医学中心，用智齿牵引手术将水平主生智齿用安全、舒适以及快速愈合的一个方式将智齿做移除。